大家早上好，那我现在来到的是东京的两国。那我今天要去的这个地方啊，是东京的江户博物馆。哦，不对，它的正式名称应该是江户东京博物馆。首先呢，带大家来看一下两国这个车站里面，还是装饰的挺有意思的。其实，在两国的这个车站的站厅里面，它布置了这样子一个有关于两国这个车站历史的，它上面写的是三号线的临时这个怎么说呢？临时的月台的入口吧。然后它里面装饰的跟画廊一样，它贴的就是一些有关于两国这个车站的，从建成之后一直到现在的这个历史。它最初的建成是明治37年，也就是1904年的4月。那如果有机会来两国车站的话，可以在这边，这个相当于一个小的陈列室吧，可以看一下两国这个车站的它这个历史。而两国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建筑啊，就是日本的国际馆，两国国际馆，这边就是举行大相扑比赛的地方。啊，我现在已经出了车站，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附近有些什么设施吧。那首先呢，在车站前面是有这样子一尊雕像，然后就它上面这个雕像的内容啊，就描述的是相扑这项运动。其实两国附近还是有好多好吃的东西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鸡吗？是亲子洞。亲子洞就是，是亲就是父母，然后子就是子女，然后亲子洞的意思就是这个鸡肉啊和它所生的这个蛋一起做的这样子一碗饭。然后在车站的前面有这样子一个商业设施，里面有好多一些料理店，比如说这个筑地食堂，它这边是海鲜吧，应该是海鲜。然后这家店也是海鲜，然后这家店也是海鲜，这家店卖的是天妇罗。大家可以通过这个门啊，看一下里面的这一个大致的概况。其实装饰的很有江户的味道。好，我带大家进来看一下。哇，果然是有好多好吃的东西。它当中是一个，应该说是图表。不好意思，刚刚好像读错了，那个字不读表，应该是读第四声，表。对，土标。那土标的意思呢，其实这个就是啊，相扑选手，两名相扑选手在正式比赛当中所用的这个场地就是这个样子的。我觉得我眼前的这个土标应该就是跟真实的所用的这个场地它的尺寸应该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其实它还是非常大的。然后在正式的比赛当中，两名相扑选手所在的这个区域必须是当中这一个圈，而其中任何一名相扑选手的任何一个部位如果超过了这个圈，达到圈以外的话，他就会被判负。好，那从刚刚那个地方出来之后啊，它旁边就是通往江户东京博物馆的这样子一条通道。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个博物馆的旁边，首先我们看到的这个是两国的国际馆，也就是在这个里面，它会定期举行相扑比赛。可以看到今天的天气非常的不错，大概现在的体感温度应该差不多达到了10度吧。那江户东京博物馆除了展示它本来的这个有关于江户的一些风土人情之外啊，它平时还会有一些特别的展览。我记得这个博物馆的正常的票价应该是成人是600日元。当然，它平时除了这个正常的展出之外啊，它还有一些特别展出。那这个时候啊，除了刚刚的这个600日元之外，还要付额外的费用。好，这个应该就是入口了。然后它在
入口这边贴了一个广告，是大幅实惠啊，它在2019年的11月份到2020年的1月19日为止啊，它会在这边举行一个大幅实惠的展出。其实我现在走的并不是江户东京博物馆的正门，而是应该是从停车场这边进去的吧。其实江户东京博物馆的正门啊，比我现在这个地方要雄伟许多，建议大家还是如果有机会的话，还是一定要走一下正门，可以顺便拍个照。 OK， 走过这条马路呢，我就来到的是江户东京博物馆的一个小门。哇，好像大家都在排队买票啊，不过人不是太多。我刚才问了一下工作人员，他这边的常设展，也就是我刚刚所说的这个平时要付600日元的这个展出，今天由于是过年嘛，他2号跟3号，今天是3号，今天就是不用钱，免费可以进入。但如果是要参观一些特别展，比如说这个大幅实惠的话，这个要钱吗？哦，是的，大幅实惠展的话是属于特别展，所以今天是要收费的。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大幅实惠的特别展其实是在这边的，它是放在一个特别展示室里面。感觉对服饰会有兴趣的人还是非常多的，所以啊，即便它是一个收费的展览，今天还是有很多的人。上面写的就是我刚刚所说的，今天是正月的3号，对，1月3号，所以常设展示不要钱，然后这个特别展啊，是大服饰会展，是有料，有料就是要收费，然后它的这个入场券啊，是一般，也就是正常的成人是1400，然后65岁以上是700，然后大学生跟专门学校的在校生是1120，最后呢，小中学生还有高中生是700。为了庆祝新年啊，这个博物馆的下面也是放了这样子一个好大的一个，这个叫什么东西我不知道，可能应该是比较传统的装饰品。好，那我现在来到的呢是江户东京博物馆的3楼，虽然说它是3楼，其实是在室外的，然后在我的眼前就是通往江户东京博物馆常设展示室的这样子一个自动扶梯，然后在刚刚的那个自动扶梯的旁边啊，它放的是自动贩卖机，可以购买比如说常设展示室的600日元的门票，当然今天是不用钱的了，还有一些特别展的门票也可以在这边用这个投币的方式啊自行购买。好，那我现在就带大家去常设展示室去看一下。好，我刚刚感觉坐这个自动扶梯一口气就来到了6楼，上来之后这边还是要继续往上走，还有一个扶梯，它两边贴的都是浮世绘啊。好，我现在终于来到了6楼的常设展示室。那进入这个常设展示室之后啊，一上来就是一座充满江户风格的桥，然后这边呢也是放着景贺新年的一些饰品，很多人在这边排队拍照。从我现在的这个桥上面啊，可以看到它下面是有个很大的广场，我记得在这个地方它会定时举行一些就是比较传统的一些表演嘛，很多人就是定时会在下面去观看，在我的这个印象当中好像每隔几个小时会进行一次表演，所以观众呢就会在表演开始之前聚集到这个广场上面，因为它毕竟是坐席有限嘛。哦，今天新年嘛，所以在馆内啊它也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活动，眼前呢就是一只由人扮的狮子，是日本的狮子哦，跟这个中国的舞狮可能略有不同，可能体格上面比较小一点。
好，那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它里面啊，究竟是有一些什么样的展览跟一些展品。这边的这个建筑模型啊，就是在江户初期的日本桥附近的景象。这边的这个模型其实是由这一个江户图屏风还原而成的，而旁边的这片模型啊，也是根据江户时代当时的一个非常有名的大名的豪宅所还原而成。哇，这个是什么？我看了一下，这个其实啊，跟我们中国古代的这个轿子啊，其实是起到同样的这个作用的。它的介绍上面说的是供女性所乘坐，那应该男的应该坐不进去吧？它外面的这层金属啊，应该镶嵌了非常多的金子。我不知道现在所展出的这个东西，它确实是从古代流传下来的文物呢，还是只是一个模型？如果确实是文物的话，那它外面这层应该就是金子。这个是当年江户时代所使用的铠甲。那这边呢，其实就是刚刚那个算是轿子吧，轿子的这样子一个模型，然后很多小孩子可以脱了鞋，然后爬到里面，然后家长给他们照相。而现在这个橱窗里面这一块屏风啊，就是江户民俗图屏风，它基本上是可以非常完整和清晰地记录了当时江户时代的风土人情。现在眼前的这个呢，就是德川家康的一个坐像。从眼前的这个德川将军家的家谱来看啊，德川他们这个家族的繁殖能力还是非常强大的，再次给100个赞。好，那现在坐这个扶梯啊，去下面一层。我这边好像广场上面有刚刚那个表演，应该是开始了。可以看到，这边已经坐了好多的人，都聚集在这里。我很好奇他这次又会有一些什么样的表演呢？感觉后台的工作人员正在积极的准备着，然后很多人在桥上面也在看，然后在我的右边也有。这边呢，其实是在展出一些日本比较传统的人偶，比如说可以控制这个人偶做各种的动作，然后或者说是让人偶来写书法啊等等，挺有意思的。好，继续往前走，朝这片区域看一下。我这边好像是可以拍挑水的样子。旁边有口大钟。这个大钟是从什么时候传下来的呢？根据上面写的，这个是公元1711年，也就是日本当时的保永八年所制造的。然后它在这边展出的呢，是当时江户时代的一些民居，以及民居当时的室内的一些摆设。我们来看一下它民居里面有些什么。首先是榻榻米，榻榻米是这边的草席，然后当中是一个用来盛碗的这样子一个木质的一个盘子，上面是有一些碗，应该是茶杯。然后那边有个圆形的桶，我估计应该是用来做饭的。然后旁边是一个锅子，这边呢是扫帚。总之呢，这个日本的古代的房子啊，肯定都是木质的。其实木质的房子的话，最大的一个缺点其实还是不防火，很容易引起火灾。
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应该是木匠家里面的这个房子吧。它墙上挂着好多工具，而这间房子里面的摆设挺有意思的，它描述了当时的这个产妇是如何生产的，然后生出来的孩子之后先要给他洗澡，然后这个老妇人应该就是产婆。感觉古时候日本家里的一些摆设其实跟我们古代的这个中国还是略有那么几分相像。哎，这个是什么？这是口井吗？也不是哦。哦，这个是什么呢？哦，这个是厕所。古代的厕所是这个样子的。这边有个好小的神社，这神社估计身高有一米五，鸟居的高度估计最多只有1.5米吧。这边展出的呢是江户时代当时的印刷业，从上面这个图案我们可以看到，首先这个你要完成一本书或者是一个出版物啊，它分非常多的工序，但我看它下面这个板啊，应该就是印刷用的板，好像他们并不是采用的是活字印刷，应该就是把书里面每一页都刻成一块板，然后这个呢就是当时的印刷板，然后用这个板啊，它就会印成上面这些图。我在他的这个展厅里面发现了当时的好像是三国志的绘本。然后这间房子的话是根据当时的绘草纸屋所复原的，里面挂的是一些浮世绘。现在的这个区域呢，描述的是江户时代当时的商业，然后它中间展出的是一艘木质的船，大船。因为江户啊就是东京，所以呢东京毕竟是靠海嘛，所以它这边的这个海上的运输还是非常的发达。眼前这么大的一个车，其实就是神田明神的山车。这种道具一般会出现在一些传统的祭典当中。这边的这个桥啊，就是以两国桥为原型制作而成的。其实两国桥就是我现在所来到的这个两国车站的附近，所以呢两国这边有这个大香扑，然后还有这个江户那边，所以两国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具有江户气息的地。即便是你现在来两国这里的话，也可以看到非常多的这种日本传统的一些小吃，一些餐饮店。现在这个地方展出的是戏剧和花街柳巷，也就是日本古代的风俗业。现在舞台上的这个人偶描述了江户时代的歌舞伎，歌舞伎是一种表演。感觉这个上面这个女性的人像应该是当时的花魁吧。眼前的这个模型啊，它叫做奈落。它所谓的这个奈落啊，其实就是我们平时所看到的舞台，舞台是给一般观众看的，然后奈落的话是指舞台的下方，可能出于一些舞台表演的需求啊，它可能在舞台的下方会设置一些机关。那特别是当时的这个舞台，如果需要舞台具有旋转效果的话，一般会在这个奈落里面安排一些人，然后安排人力来旋转这个舞厅。这边展示的呢是当时江户时代的一个非常著名的风俗街吉原，而这张图啊展示了当时在吉原工作的女性啊一天的这个24小时的作息。从这个图的右边可以看到，它早上的5点到7点是睡眠时间，然后
9点大概是要起床了，起床之后呢先洗个澡，然后化妆，然后大扫除，然后从中午开始啊，一直到第二天的早上5点基本上都是在工作的。可以说当时的在这边工作的女性啊，可以说她们的劳动的环境非常的艰苦，然后旁边是一个数字嘛，他这个图表描述了当时的在这边工作的女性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数据。纵轴啊是从上往下是时间推移，从古至今。然后他的这个下面这个横轴啊是工作在机缘的这些女性的人数。我们大致看一下，从最上面的1660年仅仅只有335人，一直到下面的1865年。啊，当中可能是1850年左右有一个高峰达到了7144人，然后在这个1850年之后啊可能人就变少了。我又回到了这个人偶这边，这边好像是在展示一些，好像是开发条的吧，这个人偶。然后上了这个发条之后啊，这个人偶就会端水啊，端茶送水。哦，挺有意思的。然后把这个糕点放在茶碗里面，然后这个人偶上了花条之后就可以动。哦，端完水之后就可以回去了。背后好多发条。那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一片区域啊是江户时代，而在我左边的这一片区域开始之后呢是这个明治大正时代。所以啊就是从左到右是从古至今，当中刚好是由这一座桥所隔开的。那我们知道进入明治时代，日本渐渐地接受了外国的这个文化，那也就是在明治时代开始啊，日本也就告别了古代，进入了现代。其实这间小房子其实可以进去了，只要把鞋脱在外面就可以了。这间小房子里面所展示的呢，就是一个非常普通、非常常见的明治时代的家庭内部的布局。可以说它虽然是一个木屋啊，但是房子虽然小还是非常的温馨。现在正逢过年，它的正门也挂着这个过年的饰品。它这边是一个房间的玄关，这间房子是什么？应该是一个，这边是水龙头，还有一个洗面台，这边是一个柜子，这边还有个小柜子，然后他们的这个门一般都是拉门。就室内这种布局、这种风格、这种氛围啊，其实跟我们国家的近代的室内布局应该也是差不多的。好，那告别刚刚的这个古代跟近代，我现在来到的是现代。这边展出的是当年60年代的一些常用的一些家电。首先这个是电视，对，这个就是当时60年代的电视。我觉得这个电视啊，与其说是电视，更像是一个柜子，它是松下产的。旁边这边的这个小的瓶子呢是相印魔法瓶，当时出的这个应该是烧水的，烧水兼具保温功能。然后到了80年代以后呢，这边这个家电渐渐的现代化起来，丰富起来了。比如说这边是1983年任天堂株式会社所产的游戏机 FC。这边上面放的呢是由 NEC 当时代理的微软的 Windows 95，然后旁边是当时的女学生穿的制服。这盘录像带可以说是非常的经典，它是当年的东京爱情故事。
这边展出的呢是当时1964年的东京奥运会。想想这时间过得还是挺快的，一晃已经50多年过去了。这边呢是当年领奖台的一个复制品。这辆车呢是当时日产株式会社产的，是一辆小卡车。它制造的年份是昭和35年，就是1960年。然后这边呢就是当年昭和时代的一个家庭布局，地上还是非常经典的草席榻榻米，然后呢是当时一些小孩子玩的玩具散落在地上。屋子的正当中啊是一个圆桌，然后一家人可以围坐在这个圆桌上面吃饭。哦，这边陈列的是当时的，也就是昭和年代的，差不多是1940-50年代的样子吧，当时的这个电暖炉。毕竟当时还没有像现在这么现代化，有如此多的暖气设备啊，只能靠这种比较简陋的电暖炉来冬日里面取暖。这边这个模型啊是仿制了大概是昭和初年的这样子一个大户人家的建筑，它上面写的是河阳折中住宅，应该就是一部分是参考了当时的这种西洋风格的建筑而建成的。所以啊可以看到有这种高高挂起的壁画，还有一些非常具有欧式风格的壁灯。这边呢依旧是当年的一些名家内部的样子。我很好奇当年他们桌子上面摆放的日本料理是什么料理。哦，我刚刚看到那个狮子啊，一开始看到那个狮子已经跑到这边来了，一边跟大家握手一边鞠躬。这个东西猜猜是什么呢？其实这个就是当年给汽车加油用的一个机器，当时给车加油就是纯手工。这个应该是当时的出租车，上面写的是室内1元，好像是在只要是在室内这个范围里面开的话，它的这个费用就是1日元。当然啊，当时的这个1日元的这个感觉肯定是跟现在的1日元不可同日而语。那这边展示的呢是发生在1923年日本非常大的一次大地震——关东大震灾。现在屏幕上面显示的是9月1号，然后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啊，这个火灾所发生的这个区域啊开始渐渐的扩大。当时的这个关东大地震啊发生在1923年的9月1号，然后呢这个震完之后啊，它并不是震完就完了，它会发生一系列的连锁反应，特别是当时很多日本的这个房子都是木质的，所以引起了大面积的火灾。也就是说呢9月1号开始地震，然后一直到9月3号啊，它地震后所引起的这个大火最终才被扑灭。这个是日本当年的电气管的一个模型。那什么是电气管呢？它其实你可以理解为啊，它就是这个现在的这个电影院的前身。所以呢在当时啊，这个世界上还几乎没有什么电影，所以呢在这个电气管里面，一边是播放的这个无声的这个影片，然后现场会有人解说。这边这个塔形的建筑啊叫凌云阁，应该是当时一个英国人所设计的。那只可惜后来啊它是在关东大地震当中好像是塌了，非常的可惜。现在在我眼前的这个啊就是当年的这个收音机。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应该是一个扩音器吧。它在说什么听不清楚。下面它是一个非常大的木质的一个箱子。好，那今天大致的给大家介绍了一下江户东京博物馆里面的样子，大家是不是对这座博物馆有了一定的印象了呢？
好，我现在回到了刚刚进来的时候那个入口。好，上面写的是“景和新年”四个字，也祝大家新年快乐。OK， 那今天呢，带大家逛了一遍江户东京博物馆。可能我今天拍的这个内容啊，只是这么大一个博物馆里面的一小部分。那我今后如果有机会的话，我还会抽时间再过来进行拍摄。好，那本次的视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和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最后呢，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江户东京博物馆啊，它每逢节假日一般都是免费的，如果是节假日过来的话，就可以免去每个人600日元的入场券了。